真的是想我尬死啊这种。等一下积极提问的可以可以吃包。隔着屏幕吃。勾起的纹路是什么？圆的。我看见它没有纹路。这是肝选秀。好像没有，没有什么纹路。对呀、啊，啥呀？还想割一个勾起的纹路来呢，那就不行了。相信自己的想象力，老师。我给他捏皱，给他表面剪一剪。下刀的时候要很快准，不要拖沓，不要割一点然后又割一点然后又割一点，但是你看像我这样就可以，因为我每一点都是割在同一条线上，所以你们割的话，然后力度，对，想讲一下这个力度，它就是你这一条线你下去的时候，这个地方轻一点，然后开始重重重轻收，这样你的那个一整个它才会流畅，要不然如果你一条割下去，你看等一下这里，我尽量记住，等一下让你们看一下这个地方，我这个地方是割了三刀，然后后面又是割的，这个地方有可能会比其他的地方它要么裂得更开，要么就是会更那个会更深，这就是力度不同的一个面团烤完了之后的一个体现。那个面团差不多石板，所以预热的时间会久一点。刚刚应该是预热了，一共有30分钟。割包这边有几分钟，然后前面20分钟，然后讲一讲什么的就。然后我们先直接250度，这个应该260吧，最高温度烤5分钟，然后等一下再调，再往低了调。哎呦，这个是10分钟，那就10分钟吧。每次其实我的时间都是比较随意的，你自己根据他的状态。那个面团快好了，看一下，又写一个火箭筒。是刚刚折叠了的，但我觉得它还没有发好，戳进去它还是在一直缩，越变越小，越变越小，再戳一次给你看，越变越小，那我们就还要再发一下，温度太低了。对，因为打完的今天温度低，所以我没有测打完了之后面团是多少。之前上课的时候，广州这边还是有28度吧，室温还有28度，然后我打面的时候还要用冰水，今天就是用的常温的，室温就18度19度，我还开了空调也没有用，
然后但是我这个面团打完了之后，之前量过是在22到26之间吧，因为这个也没有加黄油，它的那个速度不会，就是它温度增长的速度不会那么快。不是很清楚，这个西门子的门老是会反光，但是已经看到它的那个纹路，我刚刚割的那些纹路都已经胀开了。还有松弛要20分钟，然后第二次发奖要20分钟，还有40分钟。我们刚刚那个已经折叠完了是吧？对呀、就是再发酵一会儿，因为刚刚那个戳一个洞，它还会往回缩，就没有那么发酵的没有那么好。等这个调完了温度，那个就可以拿出来。这个发完了是要干嘛？就分割呀，然后分割，然后再松弛。来，你看着这个吧，比较快。
他吗？我就来松弛，是要开始自卖自夸了，开始自我陶醉，反正没有人理我。这一步的滚圆方法不是去挤它，是轻轻的拉扯，正好这个步骤也可以把这些在外面的果干我们再稍微收一收，这个奶酪这边更多，那我们在整形的时候，在这一步滚圆的时候，我们就可以把它往里面收，就有奶酪的地方它其实面团是它的那个不容易粘在一起，容易拉开，我们就把它折在里面去。我们保留它发酵时候的大部分气孔，保持它表面的光滑，保证它。
就像其实有没有有点像我们刚刚在折叠，对，盘里面折叠，但是顺序有点不同。表面光滑就行了。先从上，然后稍微折到三分之一、二的地方，然后在两边拉扯一下，然后再这样。
弹完之后会是那种嚼劲，跟那些跟其他的硬脆的表皮的石板烘烤出来的口感会有点差别，但是它是非常香的，一定要烤够它才会有那个香味。已经闻到了很浓的面粉香了。面粉香，不是面包香。面包烤焦的。面包。这个我觉得已经烤完了，虽然它显示还有时间，但是我刚刚已经摸过了，就是我觉得它的状态 OK 了。23分钟，你们可以根据你们的烤箱，然后我讲的这个温度是烤箱的实际温度，因为我这台烤箱的温差不是很大，你们买回去的时候可以用烤箱温度计测试一下，它的温度如果跟实际温度
不一样的话，最好在每次烤东西的时候，烤箱里面都放一个烤箱温度计，这样你可以更好的把握它的时间。还有一个方法就是闻味道。我们这边是已经面团的整形讲的两面团的滚圆整形讲了一种方法，椭圆形橄榄形的整形，然后我们等一下讲那个发酵橄榄的一个整形，它其实比较简单，跟刚刚的滚圆挺像的。但是为什么这一次这个发酵橄榄的整形我们会用把那些果干插进去，就是如果要圆形的话是在中间包内馅，它会很容易就分布的不均匀，如果我们用这种插进去的方法，就让果干跟奶酪视线就已经在它整个大面团里面，我们再分割好之后，它的那个相对来说会均匀一些，而且就是不容易漏开。等一下我们这个发酵藤篮的整形也有，就是它放进去发酵，有一个是光滑的一面朝底下，有一个是接口朝底下，等一下就会讲到具体的差别。然后另外这个发酵藤篮的我会用这个来隔包，跟那个刀片有所不同，这个是专门的用来割刀的割刀，我已经被自己绕过去了。你可以看到它的差别，它这个是有一个弧度的，因为像法棍啊，然后还有一些硬欧，它需要割出薄脆的一个，就薄薄的一层，就会有所谓的耳朵，通常都是用这样弯的去割。比起来稍微大了一点，因为它没那么紧了，松弛了，然后看起来的那个面积大小体积体积我想了半天。
它，然后你觉得它跟你对抗的力量很强，就是你往下压它就往回弹，往下压它就往回弹，那样的话你就还要再松弛一块。刚刚已经讲了，但是我想再讲一遍，你们巩固一下。这个需要像刚刚一样扯成椭圆形。
步给你们演示，所以我稍微慢一点。如果你们自己做的时候，尽量快一些，因为有时候天气干燥，如果你这一步很慢，其他的面团会干掉。如果天气炎热，它就会发破。我这个想朝下，朝下的话，刚刚那两个都是光滑面朝下发酵，这个我觉得接口就是它会有一些这样的纹路，我把它朝下，这里沾上面粉，然后我们在这滚，就等于是在它的那个接口缝隙中填上面粉，那等一下它发酵的时候，就是有东西挡住了它，就是它的面团去填充，就是去扩展的一个位置，然后等一下我们倒出来之后，它那些面粉会掉下来，会粘在发酵层栏上，或者是等一下在烤的时候它膨胀开来以后，面粉还在表面，但它就形成了一条纹路。假如发酵层栏上的面粉撒少了，然后这个面团因为不是很黏嘛，所以它也撒少了呢，它倒出来不会像其他的欧包那样困难，不会粘在那个发酵层栏壁上，但是面粉太少了，然后它那个纹路就会不明显，就不漂亮。操作。
这三个我们是接口朝下的，等一下是看情况要不要隔包的，然后这三个是光滑面朝下，等一下是一定要隔包的一个。然后我们现在去发酵这一步呢，因为它四周都是非常透气，然后我们要让它透气又不要让它干燥，就是把它放进袋子里。到它切表面的时候还是脆脆的那种声音。面包一定要差不多放凉了之后才可以再切，要不然它就是它那个组织会粘连。你看现在其实还是有一点粘连，但是因为我那边还要发酵几分钟，然后我觉得把你们晾在这也不好是吧，所以我就切开给你们看一下。看到吗，它这边其实会有一些就是没有彻底凉就切，它就会这样。然后吃的时候，我现在觉得刚出炉的面包并没有那么好吃，它放一下然后让它里面的味道全部融合在一起之后会更好吃。然后它这一个里面桂圆，就是我们刚刚讲到的
特意在两头也要注意放一些，这边也有，这是最头上的，当然最边边的会没有，所以这一块这边也是最前面这里没有，然后到这个地方就有啦，就是然后这一块呢它表皮又比较多，所以它也是非常香的，可以看到它很软很软，所以我们刚刚在揉面的时候感觉有点反光，看不出它那个好好看的黄色，有色差，它就是你就这样向上就可以了。嗯，可以是吧，就是它很软，但我们刚刚在揉面的时候并没有揉到出所谓的什么膜，也不是说所有的面包一定要出手套膜或者什么它才会好吃，这一款呢就是它表皮是脆的，听到那个声音，然后面包是非常有弹性的，同时馅料丰富，而且味道也很丰富，这个也很软，很好吃的，这个我等一下可能要去偷吃了。嗯，这边可以跟大家再讲一下面包的保存，像发酵状态也很好，就是有的时候上次有个人问我一个问题，他说为什么我放到第二天之后觉得特别硬，就有时候你没有烤好，然后它比如说像吐司就会特别明显，欧包没有那么明显，吐司它明显就是它会颜色分布不均匀，有的地方觉得颜色深，有的地方浅，那欧包的话如果你看不出来你就可以用手去感受，就是你感受你每一处它的那个柔软度是不是一样，就是一样的话就 OK。 现在温度低，然后天气低，到第二天就是面包它是一直在不断的老化嘛，它在不断的老化过程中它就会变得又干又硬，那所以呢就是我一般是这样，除了我自己第二天吃的以外，我其他的都会冷冻保存，像刚刚那样切片好，每一个都切片好，然后用保鲜膜裹起来，再放进密封袋，再放到-18°C去这样冷冻保存，-18°C就可以让它停止老化，然后你再拿出来吃的时候就用烤箱去加热，另外一个面团了。对，感觉它大了没？嗯，大了。比刚刚大了挺多的。刚刚面包保存也是讲了保存，然后等下食用方法我们等下再讲啊。我现在先来看这个面团，我没有办法开心二用。我今天就能看到。三心二意，一心二用，已经长高了很多。还记得刚刚是多大吗？就是如果你们在最开始的时候，你觉得你不太记得，你就可以拍照，把它拍下来，然后你就知道了。你看啊，现在我们要倒到这个烤盘上，这三个是光滑面朝上的，所以我们倒出来它是一个你可以看把这几个都倒出来了，
这个是接口向上的吗？对，不，放进去的时候是接口向下。对。然后倒出来就是接口向上。对的。你要把位置。应该能分辨得出来，一看就知道。对，你可以看到它这个，我们刚刚有留着的那个裂口，等一下它会爆开。但是它不会像割包那样爆得很开，它会就是有一些那种很自然的裂纹，然后这个也是有的，但我觉得这个其实不多，等一下它应该只有这两个地方会爆，就是这个地方，大家应该看得到，对，这个地方这样一条，还有这里，然后这个也是可以看到那个面粉，它也有产生一个纹路，然后刚刚在反过来弄的时候，整形的那一部分我是放了很多面粉在下面，所以它这个地方没能闭合，也是跟那个面粉有关系的。然后这几个是接口向上光滑面，这个面团不会很粘手，所以你可以倒出来，在手上，然后再放过来。假如粘手的话，我给你演示一下，就是要这样轻轻的从旁边，然后再这样，手上要沾很多粉，然后再这样慢慢的把它，就是看它是不是跟这些有分离开，然后再这样倒过来，用手轻轻的扶着。就是先把四周先拨散一点点。对，就是不要一口气倒，那样子可能它的表面就粘住了。然后我们用这个来割，这个我要再割一下。哎，不用了，这里有一些细的，就随它自然自由发展吧。这个都不知道怎么割了。割三角形吧，这个割刮什么刮刀？割包刀。它一般是这样的一个割法，就是从侧面。看到老师拿的刀是几乎是平的，你不可以用海绵过吗？我不强。我没有办法这样。这个我就割一个六边形，好不？我真的，我是个，我没有办法每一次割包都完全一样，这个特别无聊。老师是个放飞自我的人，可以说是相当放飞。刚说割六边形是吧？现在估计五边形了吧？五边形，五边形。我改口，刚刚你们什么都没听见。不怕，有视频为证。它割到我这个是想交叉的，然后割到这个地方的时候，如果你这样割，它就会这样，所以我们就反过来。这个都是可以，刀是握在我手里的。你们也一样，这个怎么割 ？Mix。那我就割一个 M。就有一些这种细节的地方。
你如果要多割几下，就像刚刚讲的那样，你不要轻易的去在每一刀上随便割，如果你一刀搞不定，第二刀第三刀都要割在同一个位置。简单，这边是割了一个 M， 然后这边是割了一个五边形，但是我考完的话，我觉得它可能会更接近于一个就是不太圆的圆，就根据它的等一下撞开了一个方向，然后这边是个三角形，就我觉得会有点像一个眼睛，中间正好有个果干，然后你看，可以干对到脸，就是。欧包它是割包是这样子的，我们刚�们弄好的时候它们都是一个圆的，它等一下会根据它割包的一个纹理去膨胀，然后可能出来之后它的那个形状就都不会完全一样了，它会根据因为你在这里割了包咯，它有气孔，它那个气体就是可以膨胀的空间，它可能就会这边更膨起来，然后这就是会有形状上的差异，所以你整完形的时候，如果你觉得哪里更矮，哪里更鼓，你想要调整它，你也可以通过你的割包来调整。好，我们要放进去烤。现在石板跟刚刚比起来已经是预热了一个多小时，所以它石板的温度会非常高，因为它会一直吸热嘛，那我们最高温度的这一步从十分钟调整到五分钟，我们等一下再就闻一下那个味道感受一下。那我们在面包烘烤的时候，这个用完了对吧，我们现在要把它这里面的那些东西都要清理出来。用细一点的一个，我这个是一个扁扁的那种韩式的筷子，把这些缝隙里面的都要淀粉都要清理，因为面粉它容易长虫子，然后也容易发霉，所以我们就尽量。然后我这个是之前买的，你看它颜色就深一些，因为我有时候会就是烤箱烤完了，然后关了之后还有余温，我就放进去，我洗一下，然后放进去烘烤一下，有太阳的时候就晒晒太阳。这个。纯蓝制品这种还是要注意干燥和干净，因为那些病毒虽然烤箱温度高，里面团如果它发霉了，里面团不小心用了它发酵，但是对身体还是不好的，所以这个一定要注意。然后这个讲完了，这个待会儿我自己清理。这些讲完了之后，刚刚我们又回到刚刚那个面包保存这个事情上。面包保存呢，就除了第二天的其他的冷冻，然后吃的时候就拿出来，可以用烤箱加热。我是一般是烤箱不预热，就是一般是要预热完了再把东西放进去嘛，然后烤箱开开，然后这个不预热把面包放进去。然后喷一点水，设180度，然后再开始，它在这个预热过程中，
我的烤箱一般是五分钟左右，预热完了之后再烤五分钟，三到五分钟，然后这个时候它前面在预热的过程中是在给你的面包解冻，然后后面烘烤过程中是在恢复它的口感这些。面包都可以这样来保存，包括甜面包、吐司那些都是一样的。然后我们来回顾一下今天讲到的。照例对着这个来回。还看得清吗？看得清吗？亮度调低一点好吗？调了，可以的。好，放在那个地方。放这里，可以吗？好，今天的课程就差不多结束了。等一下我们。状态特别好，等一下我们烤箱里面的烤完了之后应该就是结束，所以我们在面包在烤的时候我们来回顾一下今天讲了些什么。枸杞，就是枸杞跟无花果这一步我们是可以提前进行的。我这边是就枸杞泡一个温水泡一个小时就够了。如果你觉得这些准备工作在就有些人是上班嘛，然后你今天做的话你可以提前一天泡，就提前一天泡好，但你就一直泡在水里面，不要让它恢复变干，然后就面团就可以打。这个注意事项是鲜酵母放进盆里的时候需要避开盐和糖，然后在搅打的时候有一个注意事项是你要用慢速把它搅打成团，然后再用高速打出筋。然后它高速打就是慢速的目的是让那些枸杞，就是泡好的枸杞还有无花果干它们的那些果肉就是更好的融合进整个面团里，让它慢慢的去吸收。如果速度过快的话反而会有那些反，就是会让那个面团的状态不好，所以慢速这一个就不能直接用高速。然后打到大概是扩展阶段，平时是打完了这个时候要加黄油，我们不需要，就打到扩展阶段这个阶段就行了。然后第五步是这个酒渍桂圆跟无花果我们都是提前泡好的，可以泡一个晚上，然后也可以一直准备一罐在冰箱里面泡一个月一年，这些都没关系，甚至会更好。然后我们在这一步刚刚面团打完了要盖保鲜膜，这里面写到，所以就是盖好保鲜膜，然后就来处理我们提前准备好的酒渍桂圆跟无花果。这样子的话就是我这一步是没有计时的，因为就不需要，只是这一步只是让面团去松弛一下，然后把桂圆跟无花果干大概剪好了之后，我们就可以去用这个掐面的手法混合筋面团。这个手法刚刚视频里面就是演示的还挺清楚的，就是你得用一点力，如果你力气不够的话你可以把它所有的都放在案板，就是放在你的操作台上，用你的刮板去把它切割成小块，然后再混合在一起，然后再切割成小块混合在一起，然后在最后挤少许乳酪在表面并折叠一次。那这一步如果你觉得你的面团已经非常的紧了，就是你觉得你很难去折叠，那你就可以稍微折一下，就不用挤乳酪块，你可以在第六步的时候再把你的乳酪块挤。这个是从第六步开始已经算是在发酵了，而不是说静置15分钟然后再算这个第一次发酵。
然后折叠的时候，这个折叠你一次是每一个方向一次，就等于是它这个折叠一次是四个方向，一共是四次，四下，一次等于四下。嗯，发酵完了之后，我们分割面团，平常面团分割完了都需要排气，我们这个不用，就轻轻的把它按压一下，测试一下它是不是可以达到那个松弛的一个程度，然后我们再把它滚圆松弛，哦对，达到一个那个发酵好了的程度，然后再滚圆松弛整形放入发酵藤篮。我们这边是有两个方法，一个是光滑面朝下，还有一个是就是接口朝下。接口朝下的就不需要割包，但是你要让它有好看的纹路，你就在接口的时候你要注意它那个接口的走向，这个就是注意点。然后发酵藤篮里面的面粉要放够，要不然它就会就是它就会粘在发酵藤篮上。嗯，割包有一个注意点，就是要干净干脆利落，不要在一条线上反复的割，然后割出好几条线那样子，然后可以根据你面包的一个形态去设计它的纹路。如果没有那个想法的话，可以按照其他人的割包的一个纹路来，就是照着它割，然后等之后熟练了之后再自己来，就是根据你想要的那个纹路来割。烘烤的时候我们又是用到了石板来烘烤，石板烘烤呢可以让它的烤箱里面的温度就是不会那么容易的降温，然后表面也会更就是可以烤出薄脆的表面。这一款包它的表面是其实还没有其他的那么薄脆，但是因为烘烤的温度像前面有250度有10分钟，所以它还算是一个温度比较高，烘烤之后它表面上色也会很深，所以我们刚刚在切的时候也有听到那个声音是很脆的，放凉了之后它就是会很有韧性。这个时间是一个参考的时间，我们需要根据它的就是每个烤箱的不同，然后还有它预热的时间很久，因为看我们刚刚是有两次整形，两个烤两次包，所以第二次的时候我们在250度那边剪成了5分钟，这些都是有弹性的，你们就是要多观察一下。做熟练了就是这些时间自己就会清楚一点。然后这个开烤箱门是为了在那个最开始的时候我们是倒了一点水进去，它里面会形成蒸汽，然后开门是把蒸汽放出来，然后让里面干燥一些，然后再烤，再把它烤的表皮烤得更脆。好了，这些就还有什么问题吗？哦，还有那个橄榄型整形刚刚没讲，因为这里面没有写。橄榄型整形的话，就是你要轻轻的把它拉扯成一个椭圆形的样子，然后你撒果干跟挤奶酪的时候要注意两边，就是两头一定都要有一些奶酪或者是果干，那样子的话两边的味道就不会太，就是跟中间就所有的果干都堆在中间，那样整体的感觉也不是很好。然后在卷的时候，第一次卷的时候要注意不要让那些果干都堆在一起，要用手轻轻的带着。然后橄榄型整形是两边要每一次都往里收一点点，这个可以回看视频，就我们等一下上完课之后，我们会对视频里面讲到的内容会分段，就是写好那些标签，你们可以根据每一段这样去看。然后面包还要烤7分钟，一共
是剩了，现在是15分钟，还剩2分钟。看到吗？外面哦，我得给它堵。外面这三个是割包的，然后里面这两个就是我刚刚讲那个，它可能会膨胀的很好的，它确实膨的非常大。然后最左边这个就是之前提到那个，可能不知道要不要再割一次的，就是它的膨胀度就没有那么高。等一下它出炉可以看一看。你们可以就是还有什么不在做的时候，如果遇到什么不懂的可以在群里面问，然后我之后也会进群，就是你们也可以就可以在群里面问我。哦，还有一个要点忘了总结，就是天然酵种。这个配方里面用到的废弃酵种是100%比例的，也就是面粉和水是1:1，70克的天然酵种等于35克面粉和35克水。如果没有废弃酵种的话，把面粉量再增加35克，水量再增加35克，酵母增加3克，鲜酵母和干酵母的一个比例是3:1，如果没有鲜酵母可以换成干酵母。那干酵母这个配方里面的鲜酵母是12克，那干酵母就是4克，一共是450克面粉量，然后用到了4克，因为有天然酵种，虽然它是废弃天然酵种，但是它还是有一定的活性。如果不用天然酵种的话，我们整体的新鲜酵母应该是15克，干酵母就是5克这样子。15分钟的时候是可以打开烤箱的，前15分钟尽量不要。
刚我讲的那个，它会跟着你，会跟着你割包的纹路来走，就是你看我这个是这样横着割的，所以它就变成了一个这样的椭圆形。刚刚在割之前，它还是一个圆形的，然后这一个它就相对均匀，均匀的一个这样子，因为我们是每一边都割到了。这个三角形也是会，因为我刚刚那个三角形是割的有点歪嘛，所以它也是歪的那个地方，它这一坨面它就会相对大一点。然后这个就是让它自己爆的，它就真的是很随意了，就是这样。出炉的时候要稍微震一下，整盘震一下，震一下，每一个都震一下。好啦，今天的课就这样结束了。同学们，下次见。下次见，给你看一下。